子彤。一笔。呀呀一呀。有。这人压在一个仓库，包厢金星绿色，贵贵的完全结束。金色不敌桥仙。对他看得起他，他弄大一个，烟用牛刀，没有，沈姐真的很厉害，厉害什么？抓大嘴灵，有一。枪，你也敢自己起身？跪好，大大刁民，敢要跪好哦？不用打进去啊！好的，进来。好，正面来打开。我啦。好，打开哦。大大，既然大大不大大嘴哩，不准底下挖来挖去。子彤。再打一下。子彤，再打。换另外一边嘛吼，你家己做个外亲，目睭也照活动。注意，你怀多多爱，海林流散，罪不可赦。叶开宏，你贪图富贵，歹事做尽，罪大恶极。我去，罪大恶极。你两个人拢会接受听话，各家伫个本王面头前讲笑话。看起来啊，只有绿油鼎，好用啊，得着保养，安尼才用钱。好。一克一香，一笔定西，一笔啊，一笔定西定西四个官的官吼，他是官爵。一笔。呀呀一呀。第四个歌，绝对是言出必行。等，我唔对啊啦，我即马就认罪，唔管是啥物款的听话，我拢愿意接受了。对啊，哦，那我落有点，好害怕，好害怕啊！笔是这样拿的 ，OK， 就是准备要那个记录那个。好，今天的瓦力呢？这样，不是这样，那水彩值得啦，值得这样，这样子啦，这样。好，直接往立哦，立呀，人家是这样子哦，懂了，你就要拿笔嘛，看人家歌仔戏嘛，是我们国粹呢，你都不看的，好，直接都往立了，这样，对，也好丑，不是，他没有这么直，他是这样子，这样子，OK， 立到，好了，满脸是墨，那副总我们最要金币半，要金币半跟笑吗？笑就好了。我们就对看，对，笑就好。来，凶神发恶咯，是吧？凶神发恶，罪人廖开宏不忠不孝，亏欠爸母好囝，罪不可赦。有，哦，压着，一人压在一个肩膀。压着他们在念他们罪行，这样不行啊。哦，怎么了？罪人李东，自刀刷入油店，你可清醒？轻易参会，保障人身安全，愧对的完全制度。我那个囡仔其实无算是我害，应神不敌巧相。对，小林是不要赞啊！啊，好，应神不敌啊，他太高了，离我近一点。应神不敌巧相，帮你拿。快点！应神不敌巧相。对，我设备表。我们要放开，好。这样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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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
化解晚清这组的冤冤之魁。厉害，痛苦的场路啊，你台语一流啦。你可以去那个孟婆客栈啊，半夜叫吴凡说，赶快帮我翻一下，我完全没办法。周以后啊，传给师。这是锯肚子的，这个是割小鸡鸡的。谢谢，很看得起我，这么大只，在前面。这个是不是应该给大王讲啊？别要跟我讲，我一笔一笔一笔。小林就是你要下命令的，对啊，所以你要说这个是你要割鸡鸡啊。好，国语都讲不好，还讲台语古装，多难。这个台语人都已经讲哩哩啦啦，要不挂了。对啊，那边黑的，不然我这边。各位，你行星真是多，你哪里到这是无良心啊？挂一口。阳光之口，阳光之口，不是，慢点，慢点，啊！对了，大哥，快点割，要把刀子低啊，刀子没，要慢慢割，那个可以一下就断这个，对不对？切馒头啊，对，我觉得他那个应该是对付他，因为这样比较痛啊，因为这样弄，他就咻。好重哎！他看得起他，他弄他那么大一个，重啊！对啊，我靠，这是杀鸡焉用鸡焉用牛刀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小姐真的很厉害，厉害什么？这是砍头用的，这是杀牛小头，砍头用那个砍。待会正式来会用美工刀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杀牛那个大象，你看哪一种小鸡？现在还笑不出来。然后我等下接那个，正式来，我就说。它上面已经写了要剪短，你了啊，好好，剪短，所以你待会的动作是什么？别太长，你说还是很，不是我说那，抓大嘴灵，有一，第一下就这样。